一位，下一个拍摄地有点远，你还走得动吧？你太小瞧我了，当然了。那咱们一起走吧，这边这些建筑都还挺好看的。好啊，来，我给你撑伞。有劳陈先生了，我身为太傅，有照顾公主之责，还请陈先生无论是戏里还是戏外，都和公主保持距离。太傅，你介意吗？那咱们一起走吧，边走还可以对着剧本。我先走了。你不舍得我死，对不对？Thank you.